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欢迎您进入我们今天的节目。前不久，浙江省湖州市公安局破获了一起特大撬车盗窃案。在这个案件当中，盗窃团伙疯狂作案，短短的3年的时间，作案300多起，现在已经查实的涉案金额250多万元。那么，这个盗窃团伙他们是怎么作案的？警方又是如何把他们一网打尽的呢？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记者调查。案件发生在去年的7月27日、28日，短短2天的时间，浙江省湖州市市区内接连发生了20起汽车被撬案件，而且被撬的都是一些高档轿车。被盗的物品呢，有现金，还有那个手机，高档的手机、数码相机、香烟，还有那个笔记本电脑这之类的物品。邵先生的车就是在27日那天被撬的。就是那个车子，就是跟年样一样的，没有其他的坏伤。那天下午，邵先生把车停在了路边，跟朋友谈事去了。谈完事出来开车的时候，发现车被撬了。这个工具箱比他们这里的工具箱呢，锁住的，比他们就倒开了嘛，撬开了嘛，撬开了就是4万块钱没有，4万块钱没有。而与邵先生有相同遭遇的，还有一位姓沈的先生。从办公室出来啊，走到车前一拉，感觉到意识有一点不对，那车门没有锁，那我就爬到车里面，就看到那个放东西的箱子啊，全部打开，那我就意识到那个被人拖了，就是看我找我自己的包，在我包我放在那个座套后面的，那就没了，我就马上报警了。沈先生说，被偷的包里有2万多块钱的现金。涉案的价值2天内，一共涉案价值我们算了一下，就是超了10万元。接踵而至的报案使警方掌握了一些信息。撬车盗窃案件发生的时间都在白天，被撬的车辆都是一些高档轿车，案发地点大多是在一些无人值守的商务会所、宾馆、饭店门口的停车场。但是短短2天的时间里，光天化日之下，闹市区竟然接连发生了几十起撬车盗窃案件，还是给警方带来了侦破的压力。在同类案件相比较当中，也是数量最大、危害最严重的，群众反响呢也非常的强烈。接到报警后，警方迅速展开了调查。我们先通过视频监控，我们这个视频监控有没有可能比我们拍到的视频监控？经过对所有案发现场的勘查，警方在其中的一个案发地点找到了一段由监控摄像头拍摄到的画面。这是7月27日下午2点10分左右，在一家宾馆外的停车场拍摄到的画面。画面右侧穿淡蓝色衣服的这个人正在打电话，画面下方的这辆车车门开着，似乎没有什么不正常。但是注意画面中间，有一个人正蹲在两车之间，不知道在做什么。来，门嘛，给窗门是都下了呢，下了也习惯这些那个这开门呢。原来他就是撬车贼。公司忙嘛，他工具箱里翻了就再翻一堆呢。没东西嘛，刚才。而那个穿淡蓝色衣服的人，显然是接应他的同伙，刚才是假装打电话在望风。天下嘛，天下的人嘛，接下来这就后备箱打开了。根据这段录像，警方得到了重要信息。一是作案的是2个人，一个撬车，一个望风；二是驾车接应，撤离迅速；三是作案手段隐蔽熟练，一般在1分钟以内撬车盗窃完毕。然而，由于录像拍得比较模糊，两个嫌疑人的面部特征看得不是很清楚，嫌疑人乘坐的车辆牌照也辨认不清，于是警方便在案发地附近进行走访，希望能够找到更多的线索。经过几天的走访，警方找到了一位车辆险些被撬的顾先生。顾先生目睡了整个作案过程。我的那车停在这个位置车位里面，我在里面喝茶嘛，我看见一个人过来了，动着在动我的车嘛，我就马上出来，出来以后就是他看见我了，就马上跑出去，跑到自己的车里逃走了。
顾先生说，当时他看到对方车里面有两个人，而且对方车上挂的是一个湖州本地的牌照。跑走了以后，我就看见那个车牌号码是一辆帕萨特领域。随后，根据顾先生提供的车牌号，警方在车辆管理系统中进行查询。不过，查询结果让警方感到很意外。那么，我们对那个本地牌照查询了以后呢，发现这个牌照是一辆桑塔纳车子。根据顾先生提供的情况，嫌疑人作案时开的是一辆帕萨特轿车，而在车辆管理系统中，这个车牌号对应的却是一辆桑塔纳轿车。难道顾先生提供的信息不准确？可顾先生说自己绝对没有看错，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随后警方找到了查证中的桑塔纳牌轿车的车主。那么他反映出来，这个牌照是12点到2点之间是停在自己小区门口内会到的。那我们当时就觉得他偷取牌照挂在那辆装置上的可能性比较大。警方判断，嫌疑车辆很可能是挂着偷来的牌照作案的。于是，警方通过全市的路面监控查找嫌疑车辆的行车轨迹。很快，在一个收费站的出口处，警方发现了嫌疑车辆踪迹。这张照片是在2008年7月28日下午4点43分拍摄的，这是一辆帕萨特轿车，这辆车上的车牌正是那辆被盗号牌的桑塔纳轿车上的。车上坐着两个人，不过由于他们的脸被挡光板挡住了，警方无法辨别其具体体貌特征。根据收费站的监控资料显示，这辆车是开往苏州方向的。虽然掌握了嫌疑车辆的大致去向，不过对于警方而言，要查找这辆车的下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警方判断嫌疑人往来的地方应该离湖州不远，而且很有可能近期还会到湖州再次作案。于是警方决定在通往湖州市内的各个通道口进行蹲点守候。三个省级卡口就设卡力争抓获那辆帕萨特领域车子。湖州周边共有三个收费站，分别是通往南京方向、苏州方向和杭州方向。警方分别在三个收费站口部署了警力，只要嫌疑车辆一出现，立即实施抓捕。然而经过几天的守候，警方并没有发现嫌疑车辆的踪迹。与此同时，湖州市内也没有再次发生汽车被撬的案件。难道是对方察觉到了警方的行动吗？2008年8月19号，在距离案发22天之后，侦查员又得到了一条非常有价值的线索。我们发现了有一部手机，包括其他的赃物，在苏州一个二手交易二手市场发现。经过调查，警方在苏州找到了正在使用被盗手机的郑某。郑某供述，手机他是在无锡火车站花了500块钱从一个陌生人那里买来的。郑某还说，当时他的表弟周某也在场。周某也是抢了这么一个情况，就是和郑某两个人在火车站买到了这个手机，是和一个不认识的人这里买来的。虽然郑某和周某两个人的说法一致，不过在询问的过程中，郑某的一些细微举动还是引起了警方的注意。问的时候，对他们访问的时候，他们的神色比较紧张，那我们就怀疑他们在说谎。郑某为什么会那么紧张呢？难道这背后还隐藏着什么？于是侦查员决定将两个人分别带到了买手机的无锡火车站，叫他们分别讲述购买手机这个具体位置。那么他们在一些表述上呢，讲的是完全不一致的。由此呢，我们得出了他们讲的是假话。很显然，郑某和周某在说谎，而且他们手上还有一部湖州被盗车辆上遗失的手机。那么他们是不是在湖州撬车盗窃的那两个人呢？经过了解，郑某和周某在苏州开了一家小店，买卖二手电子产品，在7月27日、28日两天并没有离开苏州。鉴于此，警方排除了郑某和周某在湖州作案的可能性。那么他们手上的这部手机究竟是从哪里来的呢？他们是向一个他们自己的老乡说过来的。这次郑某说了实话，
这部手机是他花了200块钱从一个叫胡玉清的朋友那里买来的，而且平时胡玉清还不止卖给他们手机，还有其他东西。收了大量的东西，大概有笔记本电脑，大概有10台左右吧，还有是手机，数码相机20多台，这数量是比较大的。那么这个胡玉清是谁？他卖给郑某的这部手机又是从哪里来的呢？湖州的这20起盗车案是不是胡玉清所为呢？通过网上查询，警方发现胡玉清是个有前科的人。从2006年以来，胡玉清先后被江苏省3个县区的公安机关进行网上通缉，而被通缉的原因都是因为涉嫌撬车盗窃。据此，警方判断湖州的这20起撬车盗窃案很有可能就是胡玉清所为。那么我们当晚就带了一批人到那个苏州时代花园去抓捕。根据郑某提供的线索，侦查员立即赶到了胡玉清在苏州租住的居所，然而此时胡玉清的住所已经是人去楼空了，已经把租房推掉了，租房里的东西全部已经没了。经过调查，胡玉清所租住的这个房屋的房主向警方透露了这么一个情况，在警方到来前几天，胡玉清就已经退租走人了，至于人去了哪里，房主也不知道。于是一个问题就必须要搞清楚，胡玉清在这会儿退租是巧合呢，还是他对警方的行动有所察觉？经过调查，很快又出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信息。胡玉清呢，他有2个女人，一个叫黄金梦，还有一个叫朱丽娜啊。他呢，就是如果要住的话呢，他基本上和这2个女人住在一起。很快，侦查员在苏州市的一个小区内找到了胡玉清女友王某的住所。我们专案组租了一个房子，就是24小时进行监控。2008年11月9日，经过几天的蹲点守候，侦查员发现了胡玉清的踪迹。画面中穿深蓝色衣服的人就是胡玉清。第二天傍晚，警方在胡玉清女友的住所内将胡玉清抓获。他就是胡玉清，今年29岁，江苏灌南县人。经过突击审讯，胡玉清交代了其他的同伙，随后警方将其他12个同伙悉数抓获归案。当时听朋友说搞这个搞到钱嘛，我就跟朋友是不是也没钱，当时就是想搞点钱。胡玉清交代，他原来是在一家汽车修理厂做修理工，平时对各种高档汽车的门锁和车辆防盗设备比较熟悉。在修车的时候，他经常看到来维修的一些高档轿车内放有手机、笔记本电脑等比较贵重的物品，于是他就动起了歪脑筋。而且为了能够快速打开各种汽车门锁，他还制作了一套专门的开锁工具。选择就是查那个娱乐饭店、娱乐窗口之类的下面停车场，没有保安的、没有监控的最好，各种的车主下车。由于撬车盗窃需要几个帮手，于是胡玉清又从老家找了几个人来，并教会他们开锁的技巧。手机、现金、笔记本电脑，还有照相机之类的，现金比较多一点。你事后是盗起来的问题又是怎么样处理的？多起来我们就是卖点。从2005年开始到被抓获归案的3年时间里，胡玉清等人先后在长三角地区的苏州、湖州、杭州、宁波、上海等地作案300多起，盗窃的财物总计250多万元。而之所以选择在长三角地区作案，胡玉清说，主要是因为一方面长三角地区经济发达，有钱人多，高档车也多，再加上这一带交通十分便利，他们作案后容易快速逃离。我们现在追回来大概有200万不到，这个既包括赃款又包括赃物，赃款赃物我们要罚款10多。至此，历经了3个半月的时间，警方将这伙盘踞在长三角地区长达3年之久的撬车盗窃团伙一网打尽。这场犯罪案件的成功侦办，沉重打击了当前流窜犯罪的嚣张气焰，
及时消除了一大社会祸害，有力地保障了广大被害人的合法权益。目前胡玉清等人因涉嫌盗窃已经被检察机关批准逮捕，而从胡玉清那里购买赃物的郑某和周某也因涉嫌销赃面临法律的制裁，案件正在进一步的审理过程当中。根据我们国家刑法的规定，盗窃公私财物数额较大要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数额巨大或者情节特别严重要处3年以上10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如果是数额特别巨大，有可能面对的是10年以上的有期徒刑，甚至于是无期徒刑。所以等待胡玉清的一定是法律的严惩。在这儿，一方面我们看到违法犯罪的人受到了惩罚，我们觉得心里面很踏实，另外一方面也要提醒我们有车的朋友，车不是保险箱，我们千万不要把自己的贵重物品放在车里，同时在停车的时候最好停到有专人看守的停车场，以免发生一些不必要的危险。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明天同一时间今日说法再见。